带你们看看秋天的大山里都有哪些宝。快过来，这边有一颗猕猴桃，结了好多。家里的还不够你吃吗？今天的目标可不是猕猴桃。前几天摘得一篮子，还没吃完，今天就要摘了。况且我们另有目标。这是啥？这应该是乌林参，好不好吃啊？你咋就想着吃？这个是什么菌呀？能不能吃？看着感觉好像能吃，当然不认识。看到好多肥美的蘑菇，可惜都不认识。有人知道这种能吃？还没到吗？快了。这个可以做成豆腐。这棵树竟然有2种果子，形态各异。这种绚丽的果子叫紫珠，有点涩嘴。这个有人认识吗？有的拐枣已经熟透了，捡一点当个爬山小零食。好了。还没到吗？就在前面。这就是山药吗？啊，这颗还挺大的，开挖。这怎么才这么点大？你在够我塞牙缝了不？算了，估计今天是挖不到了。还不如在下面捡栗子摘椰果呢，跑这么远。现在去摘也一样。这颗是不是灵芝呀？是灵芝，这还有个小的。那我们拿回去炖鸡吧。你怎么老是跟鸡过不去啊？你来看，这是什么洞？里面好光滑。这应该是豪猪洞，你看这根是豪猪的刺。豪猪？豪猪不是非洲才有的吗？谁说的？走了。路过一片酸枣林，地上全是酸枣，那就捡一点吧。这个也是童年的零食。你看，这地上密密麻麻的全是栗子，咋能这么多？怎么都没人来捡？这深山老林谁会来捡？那我们多捡一点。太多了，根本捡不完。也不知这个树洞住着哪位小动物，来都来了，总不能空手吧？这个叫瓜蒌，这种也是籽才手指大。这个是川破石，吃起来很甜，捡一点。这个是金刚藤果，看着很漂亮，也摘一点。这个女生应该都认识，这里还有一窝灵芝。这个是啥？长得好像猕猴桃呀！这就是猕猴桃啊，而且还是猕猴桃中的贵族，比普通的更好吃。真的假的？这好多呀！怎么样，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，那。这么酸哪里好吃了？熟了就好吃了。我们先摘点回去泡酒。那你摘吧，我去看看有没有鱼。这棵树爬得非常高，密密麻麻结满了果实，等成熟了再来多摘。小板哥，
还是鸡好吃，你咋不吃？我还觉得鱼比较好吃。